昨天我好像没有唱到粤语歌，对不？来，我们唱一首大家都非常熟悉的，送给我们的啊爸爸妈妈、长辈朋友们，来一首《万水千山总是情》，献给你们，谢谢。哎呦，这个掌声很厉害，等一下会唱，一起唱好不好？送给大家，谢谢。我的手拿不起了。掌声，谢谢大家，好喜欢，真的。从昨天到今天，你们的热情都一直在安琪儿的这个脑袋里面徘徊着，所以今天还是带着很大很大的祝福来到这边。希望你们听了我们唱歌之后，回家都可以顺风顺水。哎，最重要的还是健康还有平安。然后在这边祈求我们的茅山法祖哈，祝你们大家阖家欢乐。然后呢，做生意的宝宝就生意兴隆好吗？寿星的就啊步步高升哈。明年今年差不多要完了，明年我们加薪好不好？还有小朋友，哎呦，人见人爱好吗？读书要厉害厉害，知道吗？哈。你。